健康息息相关的话题啊，带您关心。根据统计，大陆广州市的市民直肠癌的发病率居然是连年高居全大陆的首位，而探究这原因居然可能跟港式饮茶有关。医生表示，港式饮茶的点心多半是属于高脂肪、高蛋白、高热量又低纤维的食品，常吃这种三高一低的食物，大幅提升罹患直肠癌的风险。香喷喷的春卷，外皮酥脆，内馅多汁，让人食指大动。还有嫩滑的凤爪，咸香的排骨，都是广式饮茶的招牌点心。不过要小心了，不少民众爱吃的广式饮茶，居然可能会让罹患直肠癌的风险大幅提升。因为这些广点大多属于三高一低的油腻食物，也就是高脂肪、高蛋白、高热量和低纤维。油炸的过量，火候过大，或者是反复的炸，可能会引起到一些产生一些有害物，包括一些致癌物，所以这些是对我们健康非常不利的。另外，像烧烤油炸类的食物也常常在粤菜中出现，像是肥嫩多汁的烧鹅、烧鸭、烤乳鸽、烤乳猪等等。由于肉类在油炸和烧烤过程会产生致癌化合物，刺激肠道黏膜，诱发直肠癌。专家认为，这可能也是广州民众直肠癌发病率连年高居大陆首位的主要原因。虽然广式饮茶色香味俱全，让人一口接一口，还是建议民众控制摄取数量。